大家好，我是韩竹。在这边呢，我要告诉大家一个好消息，这是我们的中华民国类风湿性关节炎之友协会以及僵直性脊椎炎关怀协会呢，共同邀请到16位专业的风湿免疫科医生，来制作了一系列的专题节目《一问一答健康诊疗室》，带领类风湿性关节炎以及呢僵直性脊椎炎的病友们去认识疾病，知道它的治疗方式以及日常的保健。每周的同一时间，也请大家持续锁定我们的一问一答健康诊疗室喽。